上车。好。这个切套屁股。不是你身体山炮吧？别整那死动静，坐不坐？坐。啊！想回去。滚，再滚！不是你个大老爷们儿，整那死动静干啥呀？我跟你在一起，我就觉得丢脸，丢不丢？丢。抢。今天咱俩必须没一个了。哎，别！